上次说想开公司，有什么打算吗？想经营 LED
请管好自己的儿子，别让他来骚扰我，我是正常男人。喂，阿姨。月月，你现在到阿姨这儿来一趟。啊，行啊，行啊，可以。啊，对对对，马上。月月，你可来了，快进来。阿姨，怎么了这是？急死阿姨了。啊，你赶紧坐，阿姨该有话跟你说。阿姨，您这么着急找我来，到底出什么事儿了呀？月月，你跟阿姨说实话，你跟池晨到底怎么样了？我们俩一直那样啊。你俩之间没闹什么矛盾？阿姨，池昌他是不是跟您说什么了？哦，没有，他都好久没回家了。阿姨，您放心吧，我们俩呀一直都特别好。虽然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脾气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指望让池昌处处让着我。我妈呀就经常跟我说，如果谈恋爱的时候太娇气，那结婚之后就会受到特别大的落差。我这个人呢特别的理性，从来不会去幻想一些不切实际的东西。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就应该踏踏实实的，您说是吧？月月，还是你够聪明，难怪我儿子谁都看不上，偏偏相中了你。哦，对了，你俩赶紧挑个日子把证儿领了吧。啊，阿姨，这太快了吧。不快不快，其实阿姨早就认定你这儿媳妇了。我有个事儿想求你帮忙。什么事儿？这事儿可能有点缺德，你愿意帮我吗？行，你说吧。职场的下半辈子，早晚是你的。你觉得池少会听我的话吗？那我们就这么完了。不然呢？可是他妈妈都已经……你也知道那是他妈妈，不是他。你觉得池少是听从父母的人吗？那时候受限制于他爸，是因为那些蠢蛇。现在蛇都被放出来了。所以我也无能为力。你能不能告诉我他在哪儿？我求求你了，我就想知道他在哪儿。哎，服务员，买单。哎，稍等啊。
什么意思啊？分手费吗？这钱花了也是分，不花也是分，为什么不花呢？妈，您自个儿看看。你这出去一趟怎么花这么多钱呀？您再好好瞧瞧，这钱是谁花的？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？这就是您那准媳妇儿出去一下午花了23万6千多。您知道刷的是谁的卡吗？您儿子的。您赶紧擦亮您那双老花眼，好好看看吧。他都已经和池骋分手了，还敢拿着他的钱这么糟？在一起的时候不知道得奢侈成什么样。妈，这样的儿媳妇娶回家，用不了2年咱们家都得让他掏空了。妈，分手了？不信？不信打电话问问你儿子。妈，你跟月月分手了？他们分了。妈，就您那披肩还当宝贝似的舍不得穿，说是人家花了1个月工资买的，他都已经好几个月没上班了，哪来的工资啊？我的亲妈呀，他就是花您儿子账户上那点儿零头给你买的，省吃俭用，也就您能相信他的鬼话了。他少买1个包，10条披肩都出来了。妈，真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。阿姨，我又来找您来了。一个人在家实在太无聊了，您不会嫌我烦吧？知道我烦你还来？阿姨，您怎么了呀？以后你别往我们这儿跑，我看见你恶心。阿姨，我到底做错什么了呀？看在认识一场的份上，我奉劝你一句：女孩儿一怕懒，二怕馋，好贪小便宜，早晚把自己赔进去。公司筹备怎么样了？营业执照已经批下来了，这门面房也租好了，这招聘信息也发出去了，就等开业了。选址在哪儿啊？ CBD。 我记得那地儿房价挺高的呀。不算高，我租的熟人的。你哪还有熟人啊？谁啊？池骋。你直接说他赞助的不就完了吗？谁说的？我花了钱的。花了多少钱啊？500。是500一天，还是500一个月？3年。你别逗我行吗？那你打算住那儿吗？我还打算住诊所里。你不觉得这样来回有点折腾吗？我买车了。什么车？路虎揽胜。哎，我记那车2-3百万呢。我买的二手车。全卖了多少钱？7万。我记得那车去年刚出的。哎，你从谁那儿买的？然后再卖我一辆呗。
哎，吴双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我还想问你怎么了呢？有话也不直说，拐弯抹角，存心让人着急嘛。我怎么拐弯抹角了？你不就是想提醒我日子到期了吗？你不就想让我这脑和他断了吗？好，我现在表明态度，一切按照原计划进行，你放心了吧？我说大哥，你没睡醒吧？不就是想我趁早和他断了？你还打算跟他断了？你不就是这意思吗？我什么意思呀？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不跟他在一块儿，你跟谁在一块儿啊？我为什么要和他在一块儿啊？你为什么不跟他在一块儿啊？当初我们不是计划好了吗？我和他在一块儿，只是为了拆散他和月月。等他俩分手了，我就全身而退。那现在目的达到了，那按照计划，我就应该……你现在还管什么计划呀？只要你乐意就行了呀。这不是我乐不乐意的事儿，关键是，我喜欢女的呀，我得和女的在一起谈恋爱结婚啊。我和他一个老爷们儿瞎搞，那也不叫事儿啊。那你以前怎么就能瞎搞啊？还搞得那么认真，那么带劲？你扪心自问一下，你对他就一点感觉都没有？感觉什么的先放一边，咱就单纯的论这事儿。以前我能和他在一起瞎搞，是因为我心里有道防护网，我知道我自个儿在干嘛。我现在和他在一起，我不知道我自个儿在干嘛，我找不到合适的理由。你觉得你现在心里还有那道防护网吗？我承认，我的心是有那么一点点走偏，可我不能和他在一起啊。为什么呀？你为什么不能跟他在一起啊？和他在一起，他就憋着劲儿想上我。无所谓，一会儿有空吗？我想找你聊聊。你有什么话就这儿说吧。你穿西装真的很好看。是吗？谢谢。哎，你衣领歪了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来。你真的变了不少，也许吧。当初跟你分开，真的不是因为我是势利眼。我知道。他不爱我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，原来你就这么关心我。因为他已经和我在一起了。
沉的是谁，疼的是谁，蒙了眼眶，醒了迷醉，却无怨无悔。他们有他们的道理，我们有我们的脾气，哪怕世界充满了是勇敢爱。